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2023诺贝尔奖悬念揭晓特别节目，我是今天的主持人麦咪。这次的直播活动是由中国科学院格致论道讲坛联合主办的。就在2个小时前，2023年诺贝尔化学奖揭晓了，奖项由三位科学家共享，他们分别是 Monge Bawady、 Louis Bruce 和 Alexey Akimov， 以表彰他们发现和合成量子点。那我们今天的演播室呢，也请到了两位老师作为我们的嘉宾，他们在各自的科普领域里面也是大佬啊。那第一位嘉宾呢，是来自北京化工大学的教授戴维老师。戴老师其实跟我们说，他今天是第一次没有穿着白大褂，没有在做实验的情况下跟大家进行这个直播的。戴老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是的，不仅是 不要穿白大褂，但是比白大褂更重要是护目镜，但是今天不做实验，所以可以不要。我叫戴维，英文名字叫 David Evans， 我是英国人，但是我在中国的时间已经27年，我1996年来化工大学工作，我估计我在中国的时间比不少的朋友还长，是不是？戴老师今天见到我就跟我说，可能我在中国待的时间应该快赶上你的岁数了。而且戴老师今天还特意打了一条这个元素周期表的领带啊，大家如果细看应该能看得出来。对，那其实第二位嘉宾坐在我身边的叶盛老师，他是我们诺奖直播的老朋友了，基本上每次我们都能见得到啊。他来自北京航空航天大学，那叶老师也跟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叶盛，来自北航。那其实今天我有一种进错演播室的感觉啊，因为呢，今天咱们开的是这个诺贝尔化学奖，但其实呢，我是一名从事生命科学研究的科研工作者。那大家说怎么讲化学奖把我找来了？这是因为我们这个领域经常入侵化学奖这个奖项，所以呢，我非常理解咱们主办方的苦心啊，就怕今年化学奖又开出一个生命科学的奖项来。那其实现场如果有一位生命科学的科研人员的话，会比较好去做这个解读工作。但是我想大家可能也都已经知道了，今天开的这个奖项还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纯化学领域的这么一个奖项，但是它跟生物学还有那么一点点关联，咱们可以后边的时候到时候再详细来聊聊看。是的，其实今天除了两位老师在演播室，还有一位我们非常熟悉的在远程来加入我们，他就是毕导。毕导你在了吗？Hello， 大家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然后现场的主持人和二位嘉宾，我呢也是这个诺奖开奖咱们 B 站直播的老朋友了。跟现场的两位嘉宾相比呢，我的这个，因为我只是一个普通的学生，所以我的研究领域就可以忽略不计了。但是我至少是一个对化学领域自己是一个非常感兴趣的人。就是在前面我看这个诺奖开奖直播的时候，不知为何我自己的心里面也是扑通扑通的跳，也是很激动啊。然后今天呢，在这儿就跟两位嘉宾一块儿，然后跟大家一起解读一下今年的诺贝尔化学奖。那在我们正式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我先给大家还是简单介绍一下今天节目的整个流程。那我们首先会关注今年的诺贝尔化学奖，我们会视频连线一位研究量子点的一线科学家王婷老师。王婷老师会跟我们科普一下今年诺奖的研究项目，还有这个项目会对相关领域和我们的生活产生怎么样的影响。那在之后呢，我们会请两位演播室的老师，然后包括毕导，然后跟我们分享一下自己在科研科普这条路上有一些有趣的经历，然后给一些正在学习化学啊，想要报考化学的小伙伴啊，一些专业上的建议。那我们这次的几位嘉宾，无论是线上的还是演播室，其实都是科研科普两手抓的。那我们也想请老师讲一讲，为什么当年会走上科普这条路，以及作为一线科研人员，怎么样平衡好花费在科研科普上的这个时间。那说了这么多，我们还是先来看看今年诺奖现场颁奖的画面。The Royal Swedish Academy of Sciences has decided to award the 2023 Nobel Prize in Chemistry in equal shares to Monge Bawady, Massachusetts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MIT, USA, Louise Bruce, Columbia University, USA,and Alexey Akimov, Nanocrystals Technology Incorporated, USA, for the discovery and synthesis of quantum dots.
Professor Johan Åkvist will now give us a short summary in English. Please. Thank you. What you see here in these flasks, ladies and gentlemen, are quantum dots in a liquid solution. Well, you don't actually see them because they are truly tiny. They are what we call nanoparticles, only a few millionths of a millimeter in size. Each particle is a small crystal containing just a couple of thousand atoms. When things become this small, quantum mechanics starts to play all kinds of tricks. The nanoparticles in each flask are made of exactly the same simple substance. So how can they differ in color? Well, that, ladies and gentlemen, is a quantum effect. The particles are so small that their electrons start to get crowded. The smallest quantum dots shine in blue, while the bigger ones shine in yellow and red. They only differ in size, nothing else. And the size changes a lot of their properties, thermal, electric, magnetic, etc. The first observations of this effect were made by two of this year's laureates. Alexey Yakimov saw it for copper chloride nanoparticles immersed in a glass. And Lewis Bruce observed it for nanoparticles floating freely in a liquid solution. For a long time, nobody thought you could ever actually make such small particles, but this year's laureates succeeded. However, for quantum dots to become really useful, you needed to be able to make them in solution with exquisite control of their size and surface. Munji Bawendi invented an ingenious chemical method for doing just this. He could now make perfect nanoparticles of very specific size and very high quality. These achievements represent an important milestone in nanotechnology, and today there are numerous applications of quantum dots, ranging from QLED screens to imaging in biochemistry, in medicine, and much more. Thank you, Professor Åkvist. And now, Professor Heine Linke will give us a more detailed presentation. Please. So let me first check the sound works. Yes. So the discovery we just saw, and what you also have on the screen, that in the same material, a larger particle can have a red color, a smaller particle can have a blue color, is at its core a quantum mechanical effect. Quantum mechanics predicts that if you take an electron and put it into a small space, the electron's wave function gets compressed. And the smaller you make the space, in this case the particle, the larger the energy of the electron. If you can store more energy in an electron, it can also give more energy to a photon. So the light emitted by from a small space, electron in a small space, will be more blue, and that from a larger space will be more red. And this is what you can also see in this animation. So again, if we confine an electron, that's the wave, in a larger particle, it can be more red. But as you compress, imagine making smaller and smaller particles, compressing the wave function more and more, you give the electrons more energy and they send out more blue light. In this sense, quantum dots are a new class of materials. They are different from molecules. If you imagine if you wanted to make different colors with molecules, you would for each color or for each other property, you would choose a new molecule, a new set of atoms in a new constellation. Quantum dots, however, have all the same structure. They have, in fact, the same structure as a bulk material would have. It's the same atoms in the same constellation, just that a small dot has fewer atoms and a bigger dot has larger atoms. The fact that they then change properties is not only their color, it's essentially every property, every material property you can think of, including electric, optical, magnetic, even catalytic effects, how they influence chemical reaction, even the melting point changes.
So in this class of material, you have found a way of changing material properties, not by changing the material, but just by the size. And this is a foundational discovery in nanotechnology, the ability to do this in a controlled manner using quantum mechanical effects. The prediction that this would be possible, now the prediction that such an effect could occur in theory was made as early as the 1930s. But for the next 5 decades, it seemed near impossible to make such materials because not only do you need perfectly crystalline structures, and you need to control the size exactly, basically atom layer by atom layer, you also need a perfect surface property so that you can get these phenomena and these clear colors. This was not actually expected to be possible. The discovery that this is indeed possible was first made by Alexei Yakimov, who studied colored glasses. And by adding copper and chlorine to a glass, he was able to show first that the copper chloride formed as nanocrystals, so crystals with crystalline properties. He used deep insight into the physical chemistry to control the size exactly, was then able to show that the color of the glass correlated with the size of the particle, and not just in any way this straight line there means, because the straight line is a smoking gun, that this is a quantum effect. So all of this was done in one sweep of results. The discovery was made a second time in a different context by Louis Bruce in the United States, this time for particles in solution, freely in solution, available for further processing. This was done in the context of studying semiconducting particles for their catalytic properties. The vision was, and still is, in fact, to use light, such as solar light, to drive chemical reactions. So it's a form of solar energy conversion. He looked at relatively small particles and again noticed that the optical properties changed with size. This triggered a lot of interest. Just imagine the ability to suddenly be able to tune material properties, not only by making new materials, but by their size. Using quantum phenomena is, of course, very inspiring and triggered a lot of interest to see what could this be used for. But for the next 10 years, this was difficult because the size was not quite well controllable enough, the quality was not quite good enough for real applications. Munji Bawendi discovered or invented a method for making these particles in a much more controlled manner, the trick being to precisely control the moment in time when nucleation, the beginning of the particle growth, first changes. So he used a hot solvent, well-chosen solvent, and at one instant suddenly injected the reagents, which led to an instantaneous formation of small embryo crystals, a nucleation event. But then the growth stopped because the solution was diluted and the temperature dropped. Then, by then reheating and carefully controlling the temperature, again with deep insight in the growth processes, it's possible to control not only the size, but also keep the size in a very narrow window so that only one size gets produced. And the solvent was chosen such that the surface of the particle was protected and gave a very high quality. This opened then for the possibility of applications. And today we see commercial applications, for example, in TV screens where quantum dots are used to produce the RGB colors that make up every pixel. We see them in illumination sources where the LED light, the blue LED light, gets converted into a light that is perceived as pleasant by humans. It's also used widely in biomedical imaging, in this particular example, to visualize the vascular system of a tumor. But this is not where it ends. Research is still very intense, and there is applications expected or being heavily researched in producing photons for quantum communication, for flexible electronics, for sensors, for improving solar cells, making them better or cheaper. And not the least, the same that also Bruce had been working on, namely catalysis for solar fuels, among many other things. So for these reasons, the Nobel Prize in Chemistry for 2023 will be awarded to Alexei Yakimov and Lou Bruce for the discovery that it is possible to make such quantum dots, and to Munji Bawendi for a synthesis method that made quantum dots widely useful.
我们刚才看到的就是这个诺奖宣布现场的画面。那我们现在先来视频连线一下王婷老师。王婷老师是中国科学院物理研究所的副研究员。王老师您在线上了吗？啊，在了在了。哎，主持人你好。哎，王老师好。王老师，物理化学和材料科学都很关注这次的量子点。我们刚才这个视频直播间里的小伙伴也是在说，这个算是化学材料科学还是也算物理？所以想让您给大家科普一下，就是您怎么认为的，还有究竟什么是量子点？对，其实前面向雷老师这说到的，其实现在比较多的这个就像是交叉学科一样，尤其我们说到量子点这个类型，就很多可能小伙伴会非常质疑啊，就是说这个听起来很像是一个物理的，但是事实上呢，它是一个交叉学科的类型。量子点呢，我们从这个前面也提到了，这个它授予诺贝尔奖的这个化学奖的类型，主要是它的合成方式，而最早实现这个方式的呢，是一个化学的方式，所以呢，它是通过化学方式最初实现了这样一个量子点。而且我们也提到了量子点的一个类型，就是很多人认为量子点是一种新型的材料，或者是一种新型的纳米材料，它其实不是一个材料体系，而事实上它是在所有的材料体系当中进行一个尺度的缩减，也就是我们进行一个纳米尺度的缩减。当你所有的体材料或者快材材料，当它缩减到我们说100纳米以下，我们说通常在1到100纳米这个区间，尤其是几十纳米、十几纳米这个区间之后，你就会通过你宏观的，也就是我们服从现在牛顿定律的这样一个架构当中，缩减到一个量子效应。也就是它会出现我们说比较明显的，尤其量子点出现了一个量子限于效应，它存在一个三维空间内的，我们从一维、二维到三维，就是我们自然空间内的，除了时间你并不能够进行一个缩减，但是在空间内它实现了一个三维的整体的一个量子的限于效应，所以从而它达到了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什么呢，一个物性。其实后端对它的研究主要是一个物理性质的研究，但最初呢需要通过一个比较这个特殊的一个化学方式进行合成，所以这也是大家可能觉得比较有意思的，哎，为什么是授予了一个化学这个诺贝尔化学奖。对，那像这个量子点材料有什么特殊之处？我们刚才看到这个诺贝尔颁奖现场也说了，说它已经其实这个发光材料已经应用到一些现在这些发光材料瓶啊这些实际的应用里了。老师您能给我们讲讲现在就这个材料的特殊之处还有它的应用领域有什么吗？对，其实说到这个量子点，其实最初的话可能他们在颁奖的时候并不会去说这样一个细节，细节的话最初是有一个很大的争议的。作为一个量子点，其实它是一个零维结构，也就是它是一个非常非常低维的，我们通常说来说，也就是说电子或者说任何，因为它非常小的一个尺寸，在纳米这样一个尺度下，也就是你的电子和你的控学所有的这些载流子，它在这样一个小的空间内它其实无法移动，它就实现了我们所谓的量子限于效应，也就是你可以操控它。所以在这样一个特殊的这样一个性质发生的时候呢，所有大家就说啊，那你的合成方式非常的随机。前面也提到了，就是在颁奖这个典礼上也提到了，它是一个随机的一个合成方式，也就是你的尺寸不可控。所以曾经呢，在欧美有一个方式，大家就是说这个是 mud on the surface， 就说什么呢？他说其实就相当于是上帝把很多的这个泥点撒在这个地球的表面，也就是它都是随机的，你无法操控它。那么这样一个即使具备一个量子效应的这样一个一个结构架构吧，或者一个结构体系，那么如果你不能操控它的话，它是没有任何含义的。所以呢，最初的话，它其实从82年的时候，前面提到这个Louis Bruce 其实就提出用这种方法来去合成，但是呢，其实一直到90年代末，或者甚至到2000年之后，才开始有人对它进行深入的研究，因为在这之前的话，其实很难操控它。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它实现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可控的，通过一种化学方式能够合成胶体量子点。也就是说它最明显的一个应用，我们能看到的话，目前已经实现的实际应用就是 QLED， 我们说 QLED 的，其实三星推出了这样的一个显示效果，但其实这是一个量子点的最基础的应用。其实前面也展示了它有各种不同的颜色，通过操控量子点的尺寸，它就可以实现不同颜色的发光，也就意味着我们可以实现极高色度和分辨率的这样一个这个半导体量子点，其实它是一个半导体的特性。那么在这个架构里面呢，我们能实现非常好的一个高色度的这样一个显示的级别。但是显示其实是它一个最，我们从物理学角度来说吧，评价一个这个化学奖这样一个
它其实是一个最基础的这样一个操纵方式。那么其实它的物性量子点呢，在低维上不局限于此。那么大家可以知道这两年特别火热的一个，我们说量子计算，它使用的也是量子点。那么其实分这个光量子比特和这个我们说这个通过电操控的自旋量子比特的，但是它都是通过量子点的这样一个非常低维的结构，也就是说我们说非常小尺寸的，那么一到几十纳米这样一个尺度里面，其实最大范围内呢，我们说是100纳米这个范围，但它通常不会超过这个尺度。那么通常在10纳米左右的这样一个范围尺度，你会有个很明显的量子操控能力，所以你可以操控它实现我们现在所谓的单光子源，这个其实量子比特、量子纠缠等等都是在里头实现的。那另外呢，量子点可以非常有效的实现，我们说除了显示以外，我们知道现在的这个 AI 智能运算，那无论英特尔等等公司都在使用这种新兴的技术，就是使用量子点做这样一个量子点的一个光源技术。那么使用它做光源的情况下呢，也就是一个激光光源，它可以有效的实现芯片之间我们不采用电作为一个载体，使用光作为一个光互联的载体。这样就未来的我们说可能在10年或者20年的区间范围内的话，会大幅的提高我们整体的这个运算速率，也就是类似于说从电到光的这么一个转换，我们甚至可以走到一个光计算的领域。所以呢，量子点除了我们说在显示这个范围内呢，它在我们现有的就是可见的范围内，我们说10到20年的范围内，在量子计算和这个光计算当中都有非常大的一个应用空间，就是基于它这样一个小尺寸所带来的这个我们所谓可实现各种量子操控的这样一个能力。嗯，对。哎，那现场像叶老师有没有什么补充想问王老师的问题？其实我非常感兴趣的，就是除了发光这个以外的话，您刚才说到它还有其他的一些性质，这其他性质里边能不能再具体展开说说？比如说我看到有催化这方面，现在有没有什么应用？对，催化的话，其实最初的话呢，我们就提到这还是一个化学方面里头，就是它作为一个胶体量子点，它可以做一些。在这个医学方面，那么量子点它是我们说除了我们前面提到的一些量子项目以外，那么它其实本身作为一个非常小尺寸的纳米结构的话，它在催化方面一定是有非常做，或者我们说生物医疗，那它可以作为一个荧光载体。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它在紫外线凝照着下之后，其实刚才比如说我们说提到这个颁奖典礼上它所放出来的这些量子点，它的底部都是有一个紫外的光对它进行一个激发，也就是在一个紫外光激发情况下呢，每个量子点都会作为一个载体。所以在很多的我们说医疗上的癌症筛查，或者甚至一些这个药剂的这个催化等等方面来说，也就是它可以作为一个标定。那么它可以标定很多的我们说甚至对病毒类，大家说到这个前两天这个生理医学奖这个颁布的时候，对所有的这些里头的所有这些微链细胞，或者说我们说等等的一些蛋白细胞，以及说这个RNA 的这些序列，你都可以对它追加一个量子点，一个就相当于我们说可以上进行 flag 的样子，也就是你对它进行一个定标。定标完了之后呢，在这个过程中你可以追踪它在无论说你化学反应当中的催化作用，还是说我们在生物体当中，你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全链条的追踪，也就是你知道它所有的这个转移和迁移，以及它所有的反应过程。所以在这一块呢，也是它整体来说我们说对化学或者对于生物医疗，所以它我们前面提到它是一个非常一个交叉学科性质的这样一个发现，所以它在这一块呢也是有非常多的应用点。谢谢。戴老师有什么想问王老师的问题吗？在这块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发展是很清楚，从 Ekimov 在玻璃要先发现，以后 Bruce 在胶体合成，以后巴文迪要发明可控合成的方法，合成方法，看到他们三个人的贡献很大，但是当然这个量子电是一个热门，有很多肯定有很多其他的人也做了贡献，能不能介绍一下其他人的贡献在这个领域？但是我们都知道诺奖就三个人能得到，但是肯定有不少的人国内在国外也做了其他的贡献，能不能介绍一下？对，戴老师说的这个很好的点，就是我前面也提到的一个事儿，就是为什么最终颁给了化学奖？其实我们认为它在物理领域的这个应用是更广阔的。那么其实后续有很多，无论说在这个我们说现在应用的光电子，甚至空间探索，以及说这个物理领基础物理领域，有很多人都对它做出了非常多的一个贡献。但是最初呢，它是一个通过化学方式合成的，
但现在在近十年的发展呢，量子点这个技术呢，基本上趋于一个是通过物理拼接或者一个物理的方式进行一个合成，也就是我们希望，因为前面提到的这些可以看到发光的量子点，它都是一个半导体的一个量子点的一个形式，也就是说你通过半导体你希望去一个稳定的制程，那么你需要通过物理形式，相对来说化学形式它相对更可控更稳定一些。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提到就是日本非常著名的一个这个 Arakawa， 其实他在这个东京大学的，他在90年代末，这个或者说他最早的时候在90年代初其实就开始这个深入的研究，也就是他希望不通过我一个化学的方式，我能不能通过物理的方式可控的大面积的将它制备到我们的芯片上或者晶圆上。所以呢在他们在初期做出了很多的工作，也就是通过一个半导体的方式，就是我前面提到的这些量子计算也好，甚至这个光互联光计算等等这方面也好，这些的应用呢现在都趋于一个半导体的方式。这个半导体的方式呢是由Arakawa这样一个Arakawa教授在东京大学他们最早提出来的，这样他们也成立了一个公司叫 PV Laser， 在这个基础上呢进行也这个深度的探索。所以它可以通过说也算我们认为是一个颠覆性的吧，当其实这个戴老师也说了，这个诺贝尔奖只有三个人，所以并不能给到后续的这对他进行，但他其实对我们做出了非常大的一个贡献。那么他就是通过一个我们所说的这样一个物理形态物理沉积的方式，可以将做在一个晶圆级的将所有量子点有效的分布在这个晶圆表面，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大的突破。那么后续我们在无论说这个亚洲也好欧美也好，那么从英国到国内，包括我们中科院物理所等等半导体所，然后这个上海交大，然后等等的一些大学，都各方面来说的话都进入了深入研究，等于说对这个半导体量子点，就是说我们说如何实现一个这个晶圆级芯片级的大规模的这样一个制程，都做出了突出的贡献。当然呢他们不是最初的通过这样一个初步实现的方式，所以可能我觉得我个人来说啊，觉得比较遗憾的是这个Arakawa教授不能够参与到这个有限三个人的这个竞争当中啊，其实还是比较可惜的。谢谢王老师今天跟我们的分享，我们和您的连线问题就到这儿了，感谢。哎，好，小伙伴们也在弹幕里，谢谢王老师。好，谢谢。那我们现在先回到演播室啊，我们看毕导也是一直在那边跃跃欲试，想要分享一些他自己的看法。毕导，你现在在线吧？啊，我在线，我在线。哎，我们在这个开播之前就已经从你那儿先听说有偷跑消息了，你跟大家聊聊这个偷跑咋回事儿。这个也很有意思，这是前面呢我们看到了一个这个国外的一个媒体他发的一个消息啊，他就说哎，诺奖委员会意外的好像在一个邮件里面提前公布了今年获奖的是量子点，然后这个消息应该是比他正式公布早了几个小时，然后呢他们又出来了辟谣说没有这个事儿，我们这个还没有公布的，这是不可能提前泄露的，在最后一刻到来之前我们甚至都还没有决定好今年要颁给谁，总之他们说了这么一番话。所以当时我也是将信将疑，我就说这个提前跑出来可能也有他的道理，但是呢他又明确的辟谣了，所以在我看到这则消息的时候，为了准备今天晚上的这个直播，我已经开始去提前学习量子点的内容了，然后直到我看到直播开讲那一刻还真是量子点，所以可能算是他们内部的一个乌龙事件吧。但是毕竟这个决定一个诺奖的成果肯定也是需要很多这个委员会的大佬们，他们去多方的商讨，然后把各种提名汇总起来，然后根据诺贝尔当年的遗嘱，他说是要把这个成果要奖给在该领域内谁能给人类带来最大的贡献，我记得他是有这么一句话，所以呢也是要委员会的人去多方的评估啊，那今年这么多的成果哪一个我去评价它是给人类带来的最大的贡献或者福祉的呢，那最后这肯定是一个很慎重的选择，所以我不觉得它是一个啊我说到最后一刻我还没有决定好呢，我觉得这不太可能，所以算是一次这个偷跑事件吧，但对于我们也大家也没有关系，就是也我觉得诺奖开奖吧也不用那么形式主义，这是一个伟大的成果，告诉大家这是他诺奖这个事儿的核心，所以至于有没有提前，我觉得也不是我们那么需要关注的一个问题。
毕导刚才说，在一开始看到这消息的时候就已经开始进行学习了，那能不能把这个学习的笔记跟我们分享一下？嗯，也跟大家分享几个简单的小点吧。刚才王老师都讲的这个非常非常详细了。其实量子点之前我在做科研的时候我就听说过这样一个概念，然后可能很多像我们这种做一点水水的科研的人就是喜欢关注一些学术的前沿，看他们做了一些什么新东西，然后我们这种这个学术小弱呢就想着，哎，我能不能把这个新东西拿到用在我的体系里面，会不会有什么用处啊。当时也是很多年前本着这个心态去了解的量子点。然后量子点刚才这个诺奖开讲的时候，包括王老师也说了，它其实核心主打的就是一个概念，就是一个物质它从尺寸到从宏观到它微观缩到量子缩到纳米这个尺度的时候，它就会产生独特的量子效应，从而让这个物质呈现出不同的性质。然后我刚才在这个诺奖的官网上面，我其实看到了他们一个官方发的新闻稿，有一段话我很喜欢，我分享给大家。他说如果我们幻想一下，我们把我们生活中的一切都缩小到了纳米的尺寸，我们肯定会非常的惊讶，因为我们的周围会变得五光十色，色彩斑斓啊，可能这个五彩斑斓的黑可能就能通过量子点来实现。他说的一个概念，他说你的金耳环可能会突然发出蓝色的光芒，你的金戒指会发出红宝石般的光芒，然后你的白色的墙壁上面的这个二氧化钛可能会有什么样的颜色。所以这其实是一个比较反常的性质。哎，我在这儿拿出了一个诺贝尔奖奖牌啊，这个是一个诺奖奖牌，这是一个纯金的奖牌。但你很难置信的是，这样一个奖牌在这儿它是金色的，但如果你把它组成它的这个 particle 缩小到了可能七纳米左右，它就会变成红色。如果你再把它的 particle 缩小到两纳米左右，它就会变成蓝色。所以呢，这是一个很反常的现象，它是由于它的微观，然后它的电子在那样一个特定的条件下，它的跃迁再回到基态发出的荧光颜色不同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这样一种概念。然后呢，另外呢，诺奖他们官网上面也介绍了这样一个概念，是如何去描述这个工作为什么伟大。他说不要觉得这就是一个改变颜色这么简单，因为物质的颜色是由它的电子决定了它的光学性质。因此如果你能改变一个物质的光学性质，那么事实上你就可以说明你已经改变了它电子的某种特性，而电子的特性又控制着其他的性质，比如说催化性能啊、导电性能啊等等各种性能。因此如果你能通过尺寸去改变一个物质的光学性质，它事实上已经说明你用这种物质创造出了一种全新的物质。最后呢，诺奖他们这么给出的一个很宏大的说法，他说这好比你为元素周期表赋予了一个全新的维度，叫做尺寸。我们通常认为它有周期，它有足，但现在我们告诉你，一个物质它的原子的它这个分子的尺寸这样一个维度也可以控制它的性质。所以这件事就让你觉得很伟大，哇哦，单是控制着它从宏观到纳米的尺寸不同，我们就为这个物质创造了一个全新的物质，我们就元素周期表赋予了一个全新的尺度。所以这是我对它这个工作厉害之处的一点浅显的理解吧。在你刚才拿出那块奖牌的时候，弹幕一下就爆了啊都开始说怎么毕导什么都有啊，然后传下去毕导偷偷拿了诺奖。然后另外这个弹幕里最多的就是说，首先让你把你的学习笔记发在你的动态里，然后其次就是说等待毕导的视频，哎，直接就线上催更了啊。前面在这个直播之前我已经拍好了，现在正在剪辑了。这么快的啊？就这么快。老师对这次的诺奖这个颁发有什么看法？其实呢，真的，我今天就是感觉一个进错直播间了，所以呢，前面一直都在认真在学习，在学习这个有关这个量子点的这些知识啊，听了之后也是感觉非常非常有意思。其实呢，让我想起了两件事情吧。一件事情是什么呢？就是纳米这个词儿。当然了，现在大家可能对纳米都有一个比较清晰的认识啊，知道是10^9次方米。那是一个很小很小这样一个尺度，但是呢，你就会发现纳米这个词儿已经广泛的出现在了我们身边能买到的各种生活的这种产品中，有纳米除臭鞋垫儿，
然后还有纳米洗衣粉，对吧？各种各样的叫纳米的东西。然后你说它不对吗？人家也对啊，我这东西是这个 nanoparticle 嘛，就是在纳米尺度上的颗粒，好像听起来我这个产品叫纳米什么什么没有问题。但实际上呢，应该是什么呢？应该说它一定要有在纳米尺度上所表现出来的新的特性，这个特性是在它原来宏观的尺度下不具备的特性，你才好意思说我这个产品是纳米什么什么什么。所以我觉得从这个角度来讲呢，量子点呢绝对是一个纳米产品，就是说那是打引号的产品啊。这个量子点呢，它真的是因为缩到了这个纳米的尺度之后，它迸发出了全新的这样的效应，全新的这种特性，所以呢它才是一个这种能让我们看到一些新的东西。我觉得其实量子点这次拿诺奖应该好好宣传一下，能够打破很多人对于纳米的这个错误的认识。然后顺便一提啊，我以前有一次预测说下一个被大家玩坏的词儿是什么，量子，现在已经有量子化肥了，大家就不要去信这东西就算了。这是第一个我想说的点。第二个我想说的点其实让我想到了我自己的领域。我自己呢是做结构生物学的，就是我们去研究这个蛋白质分子的三维结构。实际上这么多年做结构生物学下来，我们就发现在这么小的一个尺度上，蛋白质是什么尺度呢？小的蛋白质其实还也就在大概几个纳米左右，大一点的蛋白质大概在几十个纳米左右这样的一个尺度。它是由几千个甚至上万个原子，甚至有的可能是十万个原子以上构成的。所以你听，跟今天的量子点它是在一个尺度上的这样的这个颗粒。所以我就突然在想，像这样的这种蛋白质里面会不会存在说某种这种量子效应。为什么会想这个问题呢？因为我们就发现蛋白质的很多催化的功能，它的很多特性用传统的化学是挺难去解释的。就说一个例子吧，最简单的，为什么你的血管里的红细胞里的血红蛋白它能够很好的结合氧，又能在该释放氧的地方把氧释放掉。这件事听起来是一件好像我们应该在生物学上早就研究清楚的事情，但我告诉你，在结构生物学的角度上来讲，当你真正去看这个蛋白质的结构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有很多问题直到今天仍旧没有回答清楚。我就觉得这里面可能有一些超越传统化学的东西，我们已经不能够在蛋白质的这个尺度上还把每个原子看成刚才毕导说的元素周期表里边的那个原子，而应该是有一种尺度的概念去研究它。我觉得这个也许是未来能够让我们更好的在分子乃至原子这个层次上去理解生命问题的一个很好的突破点。戴老师有什么感受？今天我赞成这个像叶老师说的，纳米不是一个大小的概念，不仅是老百姓误会，恐怕很多科学家为了宣传说我是研究纳米材料，因为我的颗粒大小是小于100纳米。但是如果你要看一大块铁变成铁粉，它的表面面积会变大，它的化学反应速度变快，生锈燃烧，但是都是成正比，你的颗粒变成越来越小，你的表面面积越大，你的化学反应速度或者其他的性能都是成正比。但是量子的概念是突然要一个大的变化，不是大小的概念，是那个特殊的量子效应。嗯，我也想合成纳米材料是很简单，谁都可以做。我们以前读博士的时候，我们研究金属簇波簇，每次失败的时候颜色跟毕导说了变成那个很漂亮的颜色，这肯定是一个纳米材料。我们的目标金属簇还没有实现就失败了，但所以合成纳米材料是很简单，但是可控的合成要控制大小，要避免它变成一大块金属或者在你的试管变成一个镜子。这个技术就是在这，就是把温迪的贡献，它控制加配料的速度，控制温度，控制浓度，加一些表面活性剂或者其他的添加剂，要控制大小在很窄很窄范围之内，这是很了不起。所以谁都可以合成，但是可控合成是很难。嗯，毕导还有什么想补充的吗？再补充一个小点吧，就是今天在查这几个科学家的故事的时候，
他们获奖的应该在这三个人里面做出最早的工作的是这个第一个人 Alexey Akimov， 然后呢他的工作是在1980年附近就完成的。现在呢我据我了解到他应该是在一个私企，就是在美国的一家私企工作，所以相当于是说他可能现在已经不是那种纯粹的像高校的科研人员的身份了，他已经在一个私企工作了。诶，很有意思，突然诶，今天接到一个电话啊，你恭喜你，你在几十年前的一项成果非常伟大，然后今天被授予这个诺贝尔奖了，所以有一种穿越时空的这种宿命感，让我其实带入了他的想法，觉得很有意思，就好像我已经是一个在企业工作的，也许还是在做科研，但我已经不是那种经典的像其他的很多的这个诺奖获奖者，我就是一个高校的老师，然后可能我开讲那天我就要等在这个电话的旁边等着给我打电话，但可能他已经在企业工作，他不会有这样的心态了，他诶突然给你颁发一个诺奖，觉得这个事儿很有意思。嗯，这是我跟大家分享的一个看到的小趣闻吧。嗯嗯，我也看到一个说昨天物理学颁奖的时候给这个女科学家打电话的时候，这位女科学家当时正在讲课，然后她就在跟她的这个电话那头的人强调说，我告诉你我现在讲的课很重要，我要先讲完了才能再跟你说，然后告诉她说讲课是在我这儿最重要的事情。所以其实很多这个科学家其实并没有像我们想象的说在接到电话的时候可能会欣喜若狂或者会怎么样，可能当下那一下子只会觉得哦，我还是要先把当下的这个事情做好了，然后之后可能会哎想一想获了诺奖还是挺激动的，就像毕导刚才说带入以后觉得应该会是这个感觉挺还是挺激动的。对，因为我看过很多的那个网上的视频，就是一个得诺奖的人第二天来到系里面上班的时候，要么是啊全体给他鼓掌，有的还会第二天上班的时候把这个教授啊你得诺奖了，那我们今天可以随便的糟蹋你然后把他扔到水里啊等等，看过很多这样的视频。但相信那个时候他肯定是非常幸福的，就哎呀这是哥今天得诺奖了，姐今天得诺奖了，那是多爽啊。嗯，其实在这次颁奖前叶老师和这个戴老师都跟我分享了一下自己对于这次的预测啊，其实并没有想到给了这个量子点。那我们想请戴老师先聊聊，就是当时您觉得今年诺奖会给谁这个化学奖。对，所以我是自己一个五级材料，不是量子点，但是所以很高兴要看到五级材料，一种特殊的五级材料会获得诺奖。我自己原来认为是另外一种物质材料，是 MOFs， 是金属有机固价化合物。这个也刚开始跟量子点一样，都是基础研究，有很多漂亮的结构，但是没法把合成要放大了，要变成产品，促进社会的发展。这是这几年的 MOFs 也有一些新的产品出来了，所以我原来我认为MOFs 有可能是会获得今年的诺贝尔奖。另外一个原因是 MOFs 最基本的概念是配位化学，配位键，配位化学键谁提出这个概念，就是维尔纳澳大利亚科学家，他什么时候获得诺贝尔奖，就是1913年，正好是110年之前，所以我觉得也许为了纪念沃尔纳的贡献，也许会 MOFs， 但是估计明年不会再另外一种材料，但是希望两三年以后 MOFs 也会获得诺贝尔奖。嗯，老师您能再多聊两句，就刚才提到的这个 MOF， 就这个金属有机框架嘛，然后它算是一种多孔材料吗？对，它的表面面积非常大，最大大概一克一点点的克里，它的表面面积会变成8000平方米，连10000平方米，而且也可以可空合成，你可以设计你需要多大的空，你可以选择合适的化学成分，以后它会组装变成你的目标产物，所以它有很多用途，也许是要除氢清洗，或者是从空气中要吸附二氧化碳，或者在沙漠要吸附水，所以它有很大的，不仅是基础研究，也有很大的发展前途。所以这是一种，我们肯定，也许，很多人还没听到 MOFs，
但是跟量子点一样，我估计越来越会进入我们的生活。嗯，因为在这次颁奖前，其实我也看了一些预测嘛，大多数的预测就是集中在首先是 mRNA。就是已经颁给这个生理学奖了，对对对，然后还有就是说这个金属有机框架的多孔材料的这块也有很多人都在提嘛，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之前叶老师跟我提过的，就是关于这个基因这一块的，关于基因和人工智能的交叉。对，生物学和人工智能交叉，就是我们知道今年的那个拉斯克奖其实也被很多人说是诺奖的风向标嘛，那今年就给到了这个 DeepMind 的公司的这个两位，实际上一位是他的领导人，另外一位是他的科研团队的这个主要的负责人。那之所以给他们呢，是因为 DeepMind 的公司他们有一个算法叫 AlphaFold， 这个算法呢是能够用 AI 的方式然后来预测蛋白质的折叠。我们知道蛋白质其实它从化学上来讲其实就是一条肽链，那是一个一维的线性的东西，但是呢在我们的细胞里生产出来之后，它能够自发的折叠成一个相对来说比较统一的这样的一个构象。那么从这个一维的东西到这个三维的这样一个结构，到底这个过程中发生了什么，这个结构是怎么样的，这个其实就是我的专业领域，就我们叫结构生物学，我们总要去测定这个东西。那当然大家就想了说，你测那么困难，有时候可能十几年二十几年搞不出来一个结构，那你有没有可能把它算出来？那算呢也发现很难去算，那现在呢就有了 AI 的帮助之后呢，他们 DeepMind 公司做的这个 AlphaFold 算法就能够完成这个蛋白质结构的预测。当然我们必须说啊，这个预测并不是百分之百准确，这里边还有很多错误的地方，但是这已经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这样一个突破了。那今年呢是拿到了这个拉斯克奖，所以呢其实我当时想，哎，这个有没有可能拿诺贝尔奖。那我们那时候大家在聊的时候就说，如果拿诺贝尔奖是拿哪个奖，我们大家都觉得一定会入侵化学奖的。为什么呢？因为这研究的是一个分子领域的问题，分子水平上的问题，它是一个蛋白质分子的三维结构。所以虽然蛋白质本身是一个生物分子，可是如果纯粹的讲这个问题的话，它是一个化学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属于应该叫立体化学的这样一个范畴。对， 对， 对，所以我们都在想这个事儿要拿诺奖的话应该是化学奖。所以今年我之前预测就觉得，哎，没准 AlphaFold 这个奖如果能拿诺奖的话应该是在化学奖这边。啊，其实我们两天前在生理学或医学奖的时候也聊到了这个，说本来也有可能觉得在生理学和医学奖上面给嘛，然后后来又说可能会在化学上给，然后当时是鬼谷老师在直播间，鬼谷老师说太早了太早了，这个刚多长时间就要给啊，怎么也得再等个三年。毕导，在这个颁奖前你有没有什么预测，觉得说今年可能是给到谁？啊，我的预测其实也就是看那些风向标的预测，然后其实我跟戴老师的想法是相似的，就是帽服这个材料我记得已经喊了好多年了，就是从前两年开始基本每年的预测都有它。当然帽服的这个 Omar Yaki 他不仅仅做了帽服，他还做了COF、ZIF， 这些应该它都是这些结构的先驱。反正就是也很羡慕这些大神，他就是做出了一种材料，一种独特的结构，然后就可以造福千家万户，不仅仅是有很多的应用，甚至就是作为一个博士生的角度来说，他为全天下非常多的学化学、学材料、学化工的这一些人找到了一些这个科研的创新点，所以也是很佩服他这样的大神。然后今天呢，我应该因为也是要提前为了这个直播做功课的时候，我也是提前去看了一个 Omar Yaki 的采访。采访的时候呢，有一个他的办公室，他的身后的柜子上面就放着几个他的这个 MOF 的小模型，然后他坐在那儿为你娓娓道来，去给你讲清楚，哎，当时我们是怎么想到了这样一种材料，我们当时想解决什么样的能源方面的重大问题，所以我们认为制备一种这个结构很规整的，这个比表面积很大的这样一种材料为什么是这样这么重要的等等一系列这样下来。所以呢看这些科研大神跟你去谈他的科研思路，你真的会有一种如沐春风，就感受到哇哦，这就是纯粹的科学家脑子里面所在想的东西。所以呢这个MOF 的确也是我自己之前也很佩服，也觉得是得诺奖实至名归的一个工作。然后除此之外呢也看了很多其他的预测，这个包括还看到一个糖化学领域的工作，包括还有很多很多的生命领域的工作，但是那些因为都就是在我眼中我都已经无法分辨这些工作的重要性，我也自己也不是那么的了解，所以看完那些工作也没有那么深的印象了。对。
好的，了解了。我刚才看弹幕里有提到，其实我跟叶盛老师在开播前也在聊这个嘛，就是说这个 AlphaFold 其实它并代替不了任何的这个科研人员和科学家。我看到弹幕里说了，说 AlphaFold 让闫宁失业了，我看到这句话。对，我也是看到这个。实际上今年就是闫宁回国之后，他有在人大做了一场报告，那场报告我去听了，他报告的标题就叫做这个人工智能在结构生物学中的未达之地。嗯，这个题目本身其实就说明了他的立场。但实际上可能我们每个做结构生物学的实验室都会有这样的数据。因为我自己的组里边，比如说我们就有这么一个蛋白质的结构，因为我们还没有发表，所以呢 AlphaFold 绝对没见过。那么我们让 AlphaFold 去预测这个蛋白质的结构，结果发现呢整体的大部分是差不多的。但是在一个最关键的跟这个蛋白质的催化功能最关键的一个局部细节上， AlphaFold 的预测是完全错的。所以就是这样的现象其实我们已经看到很多了。但是呢并不是说 AlphaFold 就没有用了，实际上 AlphaFold 它是能够在整体上给我们一个可能的这样的一个结构，那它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起点。那么从这个起点开始，我们就能够做很多后续的工作，能够大大改善我们这个做结构生物学测定的这样的一个成功率。但是呢如果说你要用这个结构去做药物设计，你设计一个药物专门能够跟这样一个结构去结合，那你的设计结果很可能是错的。因为万一你设计的那个位置恰好就是它预测错的地方呢，那你这个后边的药物设计不就全错了吗？对吧？所以呢就是说这个结构肯定对我们科研是有帮助的，但关键是看你怎么去用它。你如果说去讨论那种非常细节的一个原子它移动了多少个 Angstrom， 就是比纳米还要再小十分之一啊，一个 Angstrom 是10^14方米，那去讨论这种位置上的变动的话，我们用那个预测结构肯定是不足够的。所以说AlphaFold 呢，首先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突破，我们成功的看到 AI 能够对一个科学领域，一个自然科学领域有很大的帮助。但是呢大家也不要把它神化，就是说不是说这个方法出来之后它就解决了所有问题了，以后药物设计都变得很容易了，实际上并没有达到这个程度，只能说我们找到一条新的路径，而且这个起点还是非常高的一个起点。嗯，戴老师在以往的工作里面有没有接触过这个人工智能的这些算法的？本人没有，但是刚才我们说了 MOFS， 现在人又开始用 AI 要现在要做处处的采选，有哪种的有成分会合成你的目标的 MOF， 所以肯定是影响越来越大的。叶老师说的对，还需要。嗯，就像您但是引导，但是给我们一些的帮助，但还需要人要做的最后的判断。嗯，我记得您之前跟我讲说现在的这个 MOF 都已经有了几十万还是上百万种了。对，有非常多，对，好，现在有10多万，好像，预测也许会有50多万。所以其实它的作用还是更多，像 AI 就是一个筛选的，然后最终我们自己还是因为有不同的应用需要不同的性能、不同的地表面积、不同的孔的大小等等，所以就可以利用 AI， 也需要提高效率，但是还最后还需要做。其实我们诺奖第一天直播的时候，郭老师当时也是，他的实验室里面会经常用这种模型啊、数据库。他也跟我们说了，他说 AI 更多的给大家的的确是相关性，也的确有帮助。说，但如果你寻找的是一个确定性的话，它并不能给你最终的那个确定性。至少在生物学这件事上，就是实验是最终的这个真理，你一定要通过实验看到一个结果，我们才敢说好，这件事是这样的。特别是比如说大家都比较关心的医药健康这个领域，对吧？你设计了一个药物，这药物能不能起作用啊？为什么我们要做人体的这种临床实验？就是因为我们只有在活的人身上看到这个药物能够解决某个疾病的问题，我们才能最终相信这件事情。所以说至少生物学这个领域是离不开实验的。那 AI 呢，可能更多的是给了我们一个很好的这样的一些以前所没有的这样的想法，我们能够从 AI 去发现这样的一些新的候选的分子。嗯，那我们刚才其实聊了很多关于这次的诺贝尔化学奖，甚至还捎带手把这个生理学奖和医学奖也都又聊上了一点。那大家老是说这个化学奖是理综奖，就理科综合奖嘛，老说，然后特别是
最近几年的这个化学奖老是比较偏爱说这个和生物医学交叉的这些领域，那老师您正好其实也是在这个领域里面的，那您觉得这个到底什么才叫化学？其实我真的，我今天来参加咱们这个节目的录制啊，我不知道我的中学化学老师有没有坐在这个屏幕前面在看这个节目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中学的化学老师是我们班班主任，但是我的这个高考五科中最差的就是化学，所以非常对不起我们班主任，我还是班长的，也非常对不起班主任啊。但是今天你看我在这儿来解读诺贝尔化学奖，那为什么呢？因为我发现我绕了一圈之后又绕回来了。因为我们做生命科学的研究的时候，比如我这边是做结构生物学的，我们看的是蛋白质分子的空间结构。为什么这个事儿这么重要呢？因为化学上我们只知道这些原子之间成化学键的这样的一个方式，一个连接方式。但是当你把这么多原子，多少呢？一般的蛋白质几千个是起码的，那多的时候上万，甚至是上几十万上百万都有。那你把这么多的原子堆在一起的时候，每个原子在哪儿，它们之间的这种距离关系会重新发生一个排布。那么不同的这种排布就意味着一个原子周围的这个化学环境可能会激发出它不同的化学性质，那么进而呢就能够在催化反应啊各方面体现出新的这样的特性来。所以说我们总有一句话说结构决定功能。对于蛋白质来说，你一定要知道它的三维结构才能知道最终的这样一个功能。那好了，那你说我们到底在研究什么？当然我们是在研究生命科学问题，我们想知道这个蛋白质它是如何帮助我们的细胞，甚至帮助我们整个机体然后能够存活下来，它又是如何会导致疾病的，我们当然想知道这件事情。但是我们讨论这件事情的层次是在哪儿？我们是在分子甚至是原子的这样的层次去讨论这个问题。那今天我们看来可能将来我们还要讨论量子问题，是就更加深入了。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看到有很多生命科学的成果会拿诺贝尔化学奖的原因，就是因为现在生命问题研究的已经越来越微观了，我们已经不满足于去研究动物或者植物个体的这种生殖特性啊，它的叶子长什么样子，然后它植株长什么样子，种子长什么样子，我们已经不再满足于这个了。我们想知道到底为什么它的这个基因会导致了它的这样的一个特性。那这中间的链条里边的一个关键环节就是蛋白质分子。那么像这样的在分子层面的问题，它已经是一个化学问题了。所以说到底什么叫化学问题，其实我原来的理解是说一定要有原子和原子之间的这个化合键的呈现或者是化合键的断裂才叫做化学问题。但现在看来我觉得肯定不是这样。你看比如说您今天说的这个 MOF 的这个配位键，这就不是一个共价键，对吧？然后也是一个也算共价键。好，那今天我们谈的这个量子点的问题就干脆就已经是一个这个尺度的问题了，对吧？所以我觉得化学的范畴可能比我的原来的理解还是要宽泛的多。戴老师怎么想这个化学？因为我看您主要是做了很多很多的实验，跟大家就是让大家去对这个化学本身产生兴趣嘛。对，也是刚才你提的问题，什么是化学？我估计可以答案也许在屏幕上，有这么多人要说化学就是无处不在。是，对，化学就是核心的数学课。刚才毕导说了，也许研究最快的进展就是在不是在传统的数学课中间，就是在数学课交叉，化学和材料，化学和生物，化学和物理。对，你会发现有很多的获诺贝尔奖的人，他们的知识经验很宽，也许上大学学了一门课，以后博士另外一门课，要开始研究另外一个领域，他把原来的知识带到新的领域，从另外一个角度要分析这个问题，不是从传统在这个数学课出来了，也许你都已经有固定的思想，你从另外一个领域说，你为什么这样做？为什么不用这个方法？所以你发现很多的获得诺贝尔奖的人，他们经常要换数学课。其实为什么要有数学课呢？不是为了研究，是为了教育呢。你说中学开始就是生物课，就是物理课，就是化学课，就是为了。上课和考试，实际的研究现在不需要数学课，就是要跨数学课的科学的研究。所以刚才你说了，我们的启发未来的科学家，要我们起点都是要做实验。我觉得如果你要做实验，能看到化学的现象，能分析到观察化学的现象，会提高对化学的兴趣，也许会决定变成
未来的化学家或者利用你的化学知识在其他的学科要促进发展。嗯，老师刚才提到的这个做实验啊，其实我们开播前也聊过这个问题。老师就问我说，那你当年上，因为我高中上的是理科嘛，然后老师就问我说，当时你们做实验的时候是有多大的教室，一个班有多少人，大家怎么分组做的。然后我就想，我们当时一个班有30多个人，然后基本上分出个17、18组，但是这个化学实验课其实并不是非常多，因为我们老师经常会说一节实验课要付出的这个时间成本其实是比我纯给你讲一节课要多2倍甚至更多的。我提前要做好给你们每一组的人的准备，然后我提前还要预防性的做好说你们把这实验做砸了之后会产生的一些后果，然后我之后还要再收拾这个实验室。但是戴老师跟我说，像他接触的一些班级就是会很小范围的去做这个实验。我在英国的一般的高中化学班就十几个学生，每次都在实验室上课，老师可以做实验或者一边让学生做实验一边讨论问题，在小组讨论问题呢。如果你的班有50个或者60个学生是很难组织，所以我每次去给小学生演示实验，我觉得中国的1、2年级的学生跟英国的学生是一模一样的，我说哇看到我们的实验。但是我第一次给高中生演示实验讲，当然可以深入的讲原理，连接他们的高中课程内容，跟给小朋友们这样不一样。但是我记得很清楚，在长沙，在一个体育馆，有1000多个高中生，我做了一个很简单的实验，就拿了一个带活性的木条，放在一个塑料袋子里面，里面有氧气。大家都知道，带活性的木条会复燃，是不是？因为考试写了 N 多次，但是1000个学生。高中生说哇如果我给英国的高中生这样的因为他们都做过，对，我这样完了，他们都学生都下来了，让我签名跟我提问题讨论的学习化学的事，他们都跟我说了，上了3年化学课没做过实验，连试管没摸过，觉得化学真无聊，看您做实验以后才发现哇化学真有意思，我也有学习。对，这个对我们化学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压力。刚才你说了，你上高中就分理科文科，对，你上理科以后没办法，必须要学习化学，是不是？那现在新高考原来是3+3，很多学生不选择物理，为了解决这个问题要改到3+1+2，一是物理或者历史，偏理科的学生肯定要选择更要选择物理，但是现在选择化学的学生也变少了，所以如果你高中离开化学世界，你恐怕你不能回来了，所以未来的化学诺贝尔奖的人从哪来的呢？所以的我们化学家的压力是很大。其实老师跟我们说当年就是像我上学的时候，基本上只有像北上广深这些地方，他可能才有条件让你在初中或者高中的时候就能，比如一周能进一次实验室，起码能让你去看老师做一些实验，或者说是让你能亲自上手做实验。那其实很多2线或者3线城市，它并不具备说让50、60个一般的人一块进到一个实验室里面去进行实验的这么一个条件。但是像老师，像您，像我们 B 站很多像萌凤，就也是一个做化学实验的 UP 主，他们这种线上的方式也更好的让我们看到了很多平时没有机会看到的这种化学实验会产生的一些变化和结果。对，所以通过视频可以让学生要看，但是也可以让，因为疫情的时候所有的学生不能进实验室，因为他们不在学校，所以我们疫情这2、3年我们推广一些微型实验，把传统的设备缩小了，不是一个滴定管需要50毫升的溶液做滴定，可以用一个小滴管2、3毫升可以做实验，我们寄给几百个学生，让他们在家里要做实验，我们拍视频让他们看视频跟我们一起做实验，所以就这个有证明你不需要实验室，我们的实验有趣味性，有安全，有家与家值，没有实验室学生在家里做了，所以学校说没有实验室或者学生太多了不能进实验室，实际的不需要，可以设计能在普通的教室或者在其他的地方做实验，所以希望以后更多的人会机会
做一些化学实验。刚才我也看到这个弹幕里小伙伴说，现在在三四线城市的也有很多初中生都是可以进到实验室做实验了，那是肯定的。你想我上学的时候呢，都是啊，我就暴露了年龄了，是不是？再多暴露一点，我上学的时候呢都是啊二十啊，行了，就到这儿吧。你们现在是不是都已经是啊2023？我那会儿是20，对吧？是毕导现在还在不在线上？在毕导跟我们也聊聊吧，感觉好像我们就把你忘了。没，其实就是当说这个关于什么是化学，这个也是我是学化学工程的，有一个让我印象很深刻的事情是，在我大学刚刚入学的时候，我们本科班第一天入学，然后班主任跟大家有一个这个见面会，让大家自我介绍一下，然后班主任说，请问现在我们班上的这些来到清华化工系高分材料与工程专业的同学，你们有谁是自己自愿选择了这个专业的，请举手。我们班27个人，当时只有3个人举手，我是其中一个，我至少是自己选的。然后老师又说，请问你们当中谁知道我们化学工程系学的是什么的，请举手。这句话一出，大家都面面相觑，都不敢说话的，就谁敢说啊？我知道化学工程是学什么的，或者说我知道化学是学什么的，这个问题不是一个当时那时候我们能回答的问题。如果你让我现在去说究竟什么是化学啊，诺贝尔化学奖为什么颁给了这样一些成果呢？我个人呢，也比较认同刚才叶老师所说的，就是其实我们要考察的是一个如果从学科来分的话，就要考察学科的层级。以前我也做过一期视频，讲一个观点叫做 "More is different"。他这个观点呢，就是说有不同层级的研究，比如说化学你可能最多的研究的是分子的反应，然后在这过程中电子的转移，然后一些原子的反应等等。然后呢可能在物理领域你会研究到更加量子的这个级别，然后在生命现象呢我们生命当中的各种现象它是以化学反应所驱动的，它又是它的基础。但是每一个层级里面它已经衍生出了自己一套独特的研究方法、研究目标，那它就会成为这样一个学科。我呢在前段时间这个博士毕业在做毕业答辩的时候，老师经常跟我们说的一个问题就是，你做一个这个你研究问题的答辩，最关键的是你首先要说清楚你究竟在解决一个什么样的科学问题。这个问题一直现在留在我们脑子里面，就是你不管干什么你都要先问你解决的科学问题是什么。所以我觉得就是当你在说一个学科是化学的时候，它可能背后说明它所希望解决的那个科学问题核心是在分子化学反应大概这个层级上的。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去看那些说啊，这个又颁给理综奖了，又颁给生物了，其实可能是因为他研究的这个问题背后，这个生命现象背后是在解决的是如何在化学分子的层面实现对于这个生命问题的操控。所以这个呢是我对刚才说的这个什么是化学这一点的理解。然后另外刚才这个戴老师也说关于这个实验，我自己也感触很深，因为我平时也做很多的视频，我自己也看很多人的这个科普视频。其实有一个很明显的规律，那就是每当你在视频里面展现出那个哇哦的那个现象的时候，是大家最愿意看的。而当你讲完这个现象，你很兴奋的跟大家讲这背后的原理的时候，可能观众这个留存率就会下降，也就觉得看那个现象有意思，但了解背后的原理未必是我最需要知道的。所以其实吧，在做实验里面就是永远是那个一个现象出现一个反常的你平时没见过的现象，那个哇哦的瞬间永远是让我们感觉最美妙的。所以我觉得就是可能学校里面你有实验课，能让你在学这些课堂知识之余能有那么一个哇哦的瞬间，有点像阿基米德那个尤里卡时刻，可能是让我们在学习当中觉得最兴奋的那个时候，也是最点燃我们日常好奇心的时刻。嗯。
毕导说的很好，就是好奇心被点燃了，其实很多时候你学习就会变得轻松起来了，你也会更愿意去了解一些现象嘛。但是刚才他提到哇哦，让我想到这个诺奖的这个化学奖好像每次都像个盲盒一样啊，我们也不知道哇哦出来了就是哪个学科更偏哪个学科一点的。那像叶老师，您觉得这些年或者说近些年的这个化学奖里面让您觉得哇哦的那个有点不可思议的是哪一年的化学奖？就是我觉得我跟大家可能是反着的，因为我是从生命科学领域来的，就是大家觉得哇哦的时候，其实我说哇那个心情是不太一样的，对，所以就没有办法，因为生命科学前面我也聊了，就是现在越来越到这个分子到原子层次，所以这些年确实经常会入侵到这个领域里边来。但是我印象比较深刻的一年，其实可能更多的这个深刻是来自于生命科学的这方面吧。就是大家其实知道，就是说什么样的人能得诺奖啊，最重要的一条素质你知道是什么吗？放心吗？不，要长寿。哦，是活得不够长就不行。因为为什么呢？因为现在诺奖委员会他颁这个奖他越来越谨慎，因为历史上有过一些所谓的冤假错案，对吧？所以现在呢，就是说他一定要看到这个成果落地了，真的能够造福人类了，同时呢他也被整个这个社会接受了，被这个科学这个圈子接受了，然后才会给他颁奖。那在这个过程中就有一些奖项是出的特别快的。我自己亲身经历过一个，在2011年的时候，我在那个苏州参加咱们苏州有一个叫苏州冷泉港学术会议，它是生物学的这方面的学术会议，然后会每年办好多不同的届，然后请不同的这个专业领域的人来。那年来了一个在研究这个蛋白质领域的专家，叫Brian Kobielka， 他专门研究一个蛋白叫 G 蛋白偶联受体，这个是我们细胞上非常常见的一类受体。就这么说吧，咱们吃的各种小分子的药物中有一半以上都是靶向你体内的某个G 蛋白偶联受体，包括最近特别火的一款药，就是那个司美格鲁肽，就是诺和诺德的那个减肥药，它其实靶向的也是一个这个 GPCR， 就是我们说 G 蛋白偶联受体。然后当时Kobielka 在台上讲他的那个 PPT， 讲着讲着就展示了一张slice， 上面是那个 GPCR 和下面的 G 蛋白结合在一起的这样一个大的 complex 的结构。当时我台底下静了一秒钟，然后紧接着大家就开始讨论，因为大家都觉得这一定是个诺奖成果。但是大家谁也没有想到这个成果是第二年2012年就拿到了诺奖，而且是化学奖。如果说有点意外的话，可能一个是速度超级快，很少有成果出来之后第二年就拿诺奖，另外一个呢就是说这个没想到还是没有在生理卫生这边，生理医学这边，因为生理医学这边其实更多的可能会关注这种跟药物有关跟健康有关的，那他还是去到了化学奖，算是一个小小的意外吧。就像我们今年其实更多关注健康方面的还是在这个生理学和药医学这边嘛。戴老师有没有觉得说哪次惊讶的，或者说您有没有觉得说就像说是哎谁该得怎么就一直也没有轮到他的这种？这几年让我最开心，就是我觉得这获奖是跟这个有关系的。是那个good enough， 用 good enough 获得这个诺奖，所谓的这个锂电池。我就说哇，终于啊！因为他是研究锂电池的时候，我是在牛津大学读博士的时候，我们在牛津大学化学系，我们在四楼做我们的研究。这不是十年之前，也不是二十年之前看到这么多白头发，这是好久之前，我们在四楼，在我们实验室搞我们的研究。我们不知道或者没重视，直接往下到二楼就是 good enough 的实验室。他和他的学生还有他的同事 Phil Weissman 他们研究的一个锂电池。那时候学校包括牛津大学不重视这是产权，没有保专利送你拿这个技术要开始要研发锂电池。但是就几十年以后他获得诺贝尔奖。刚才叶老师说寿命是很重要，因为他那时候他98岁好像是。对，就超级的年长。他刚去世了，100岁去世了。是不是拿奖的人中最年长的好像是。应该是。所以但是这个是让我最开心，看哎呀他终于得到了，他应该没有留下遗憾。但是因为
我是上过他的课，是他到牛津大学，我是上大二的时候，我是第一波听到他的课的学生。第一节课，我们200个化学专业的学生都在课堂听到了。第二次没有十个学生，因为一点都听不懂。因为他是做 MIT 做物理就来了，我们都听不懂。我问了很多同学，就前不久有一个牛津大学教授是我的同学来华工大学访问，我们就讨论，对，我说你听懂 good enough 的讲课吗？一点都听不懂。我就认识一个人能听懂，他叫 Claire Gray， 他现在是剑桥大学的一个物理化学的教授，他能听懂，但是他坐在第一排，然后为了为难 good enough， 这么多学生都不来，他拿了所有的娃娃从他教室过来，第一排都是他和十几个娃娃在第一排，然后 good enough 认为有很多人来听他的课，所以他能听懂，但是恐怕我没听懂，但是他获得那诺贝尔奖是我觉得是的，这是最应该的。等了这么长时间，就更说明年龄这么大，对，更说明化学是理综了，是又讲很多物理的东西啊，是是的，而且更说明这个长寿真的很重要，非常非常重要。你要不想留遗憾，你就得一直努力的，不是说做出东西来就行，还得活得长一点。啊、因为现在的年轻人想不到，手机没有手机啊，手上没有手机，没有电脑，没法过日子。但是我们就是这样。毕导。我们有个问题觉得特别适合你来答耶。哦，是吗？对，就是网上经常会说化学是非常难就业的专业。正好就是有一位就业小伙伴，所以先让你来答这个问题吧。就是网上他不是说化学是最难就业的专业吗？我倒不认同，我觉得最起码还有土木在前面。不是还有生物学的坐在这儿吗？其实也不能这么说哈，就是至少在化学有几个并列的这个生化环材，他们四个至少是一个 level 的，可能还有其他一些等等等等。我为什么会产生，我以前也想过，就为什么大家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呢？包括可能很多人看到我这个案例也会去佐证这个观点，或者说我的天，一个清华化工的博士他出来，他不去做本行业，他去当一名 UP 主了。我的观点呢是这样的，就是其实我近些年来我也在观察我们系化工系所在学的知识。我们学什么呢？首先四大化学都要学，然后作为学化工的，就是刚才四大化学就是说无机、有机、分析、物理化学，然后还有我们会学高分子，会学生物化学，会学各种传递过程原理等等。但是其实很容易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当你去就业的时候，你可能没有那么容易直接的找到一个你所学你最擅长的这些知识能直接派上用场的地方。你比如说一个学计算机的人，或者是一个学金融的人，这两个是在当今互联网上被奉为这个啊最高阶的两种职业，对吧？两种专业。他们在就业的时候，你可以发现他们在日常所学的，包括他们在研究生博士期间所研究的内容，竟然是可以在工作当中找到一种实际上的应用的。那么他就会给你一种直观的感觉，就是我学的这些东西在我这个方面的就业领域我的确在变强。但是在生化环材这些领域，有时候就不会给你这样的感觉。特别是当你学到了研究生，学到了博士的时候，你所在研究的可能是一个非常细分的领域，然后你日常所经受的训练呢，是在一个很细分领域当中，你的做实验能力很强，你的这个看文献能力很强很快。但是呢，在你读研究生的期间，可能由于你沟通的更少，然后你的年龄也会变大，这可能会导致你在职场上面的某些方面的像这种人与人沟通的能力啊、领导力啊等这些方面，就是一个 trade off 吧。你提升了你的科研水平，但你可能部分的降低了你的沟通水平。那么在这个时候，如果你的科研水平和你的就业方向不直接挂钩，可能大概率都是不直接挂钩的时候，你就会陷入这种迷茫。哇哦，那我这些年来我学到的东西它是什么的？它可能就不是一个什么你显性的学到的技能，而你会隐性的觉得就比如说我
我之前读博，我现在做 UP 主，我很意外的发现我读博期间所积累的看文献的这个能力竟然对我作为一名科普 UP 主有非常大的帮助。我在找一个什么生活中的现象，找到背后的原理的时候，我大概一个小时就可以看十几篇文献，你就可以浏览完。然后呢，在我当了 UP 主之后，我又回去复学读博了一段时间，我竟然发现在我作为 UP 主期间看文献找选题，然后再把它表达成一个视频的这个过程，竟然对我读博期间写文章这件事情也有一个很大的帮助。所以这是一个让我自己觉得很幸福的时刻。哎，你读博和你做 UP 主这两件事竟然有很多的能力的重合，但是可能很多的其他的同学就不会有我这么的幸运，可能你在读研期间所积累的东西对于你的工作没有什么实际的帮助，这会让你感觉你很难就业。因为你学了化学，你可能出来大家也会觉得我去一个化工厂里面比较的辛苦，可能又比较的污染，对身体又不好。然后呢，你不去化工厂里面的话，你所学的知识可能真的没有一个实际的应用了，这就造成了这个矛盾。所以我个人对此能有什么建议呢？我个人的一个小的感觉就是，可能大家在大学期间比起你所学的知识更为重要的是积累你这个你作为这个人整体的素养，以及你去多多的尝试不同的活动，去发现诶，我这个人究竟喜欢干啥不喜欢干啥。你不管是学化学还是学机械还是学土木，都不妨碍你去发现自己喜欢它也好不喜欢也好，或者你喜欢其他任何东西也好，可能这个才是你日后就业择业的时候最能决定的一个因素吧。这是我自己的一个感觉。嗯，谢谢毕导的分享。那其实我们也想让两位老师都能跟大家分享一下吧。像毕导吧，他更多的是作为从自己的这个同龄人的身份上面再分享自己的一个经历。那老师先让戴老师吧，您能不能给就是想要去学化学的这些小朋友也好，中朋友也好，大朋友也好，就是他们应该去做出一些什么样的准备，就包括从学习能力上的、心理上的各方面的。我觉得有很多人说有学习化学很难，我觉得有两个问题，一个是学生要考虑，因为学生可以考虑学习英文，如果老师让你四背100个生词，第二天你肯定忘记了很多，是不是？我一样，你让我准备100个中文生词，第二天我就忘记了很多。如果你是这样学习化学，是很难理解，就是四倍，今天我要四倍这个方程式，明天我要四倍这个领域。如果你是这样，你说太近了，就是夜障目不见泰山，英文就 can't see the wood for the trees。但是如果你往后要看这个船的这个框架，就发现哇，化学的逻辑很深很漂亮，不要四倍，你可以把它连接了，你记得一部分你可以预测。所以如果你不要背100个英文单词，你背一个英文歌词是好记，是不是？第二天下个星期下个月都能唱，因为它有意义。但是你背这个100个生词就很难。所以让学习化学变成一个故事，变成歌词是好记。你让它变成很多很多单词都要单独四倍，是很难理解，也是觉得没有意思。所以就是学生要往后要不要四倍，要利用逻辑，要和这个框架要理解，这是好的。肯定是第二，也是为什么化学要对学生来说很难，但是对老师简单的。有一个英国苏格兰人Alex Johnston, 很有名的化学教育家，他说这个最大的障碍就是有一个三角。我们从宏观的角度要看物质，水是一个无色的液体。从微观或者亚微观的角度要考虑它的分子，还有它的原子，要把化学间断开形成，这是另外一个角度。还有要用有这个负号层，这个 HRO 的就是三个不同的语言，三个不同的角度。但是老师对化学老师来说，就是三个母语，它可以容易翻译，从宏观到亚微观到负号，就
马上就很快就跳了，但是学生就觉得很难。所以如果老师要慢慢要引导学生从宏观到微观到符号，不是要突然在一起从三个角度讨论一个物质，就学生很难理解。所以我觉得要从老师的角度和学生的角度都可以考虑。像刚才戴老师是更多的从学习的角度，然后从这个老师和学生应该怎么样去沟通，就是把这个学习化学过程变得更加的容易更加简单的这个角度分享了他给这个大家的建议。那叶老师能不能从这种学科的角度，因为化学其实它的学科很多嘛，就是从如果他想一个人他想报考这个化学专业的话，那他应该考虑的是什么？报化学我真的没法给你建议，但是刚才我觉得毕导帮我开了一个好头。毕导说那个生化环材是差不多的，所以我从生物学这个角度试着来说一下这个问题啊。但其实毕导你知道吗，我觉得你们系里的某一位老师给我上过课。为什么呢？我其实原来是自动化系的，我本科是学自动化的。大家知道自动化是一个万金油专业，就是我们要学计算机，要学这个最基本的这个叫什么数字电路啊，模拟电路啊，然后还要学化工，因为化工里边的化工的自动化控制在我们这边叫过程控制，所以就是这也是我们的专业课之一。所以就是自动化系什么都学一点，然后那时候包括人工智能这些东西我们也学过。当然那个时候的这些东西和今天这东西只有一些基础原理是一致的，但是具体的实现是很不一样的。但如果当时我们谁写了一个算法，你去找老师说，老师我做了一个人工智能，老师肯定觉得你疯了。但是其实今天你看我们都给他了一个很好听的名字。那后来呢，我恰恰是跟大部分人是反过来的。我知道很多生物学的人因为是坑嘛，他们要跳出去，所以很经典的一个路线是生物转生物统计，生物统计转数学或者转金融，就跳出来了。那我呢是从一个 IT 相关专业自动化跳进了到生物这个专业里面来，就是非常非常喜欢生物学，而且是最后做了结构生物学，做了蛋白质结构，然后兜兜转转二十多年过去了，今天我把我的 AI 和我的生物学结合到了一起。我们今天在做什么呢？我们除了做传统的生物学问题以外，我们还在用 AI 算法做蛋白质设计，就是我们要设计出来一些在自然界不存在的这样的一些蛋白质，赋予它我们希望赋予它的特定的功能，比如说化学上的催化功能，比如说这个当作药物去使用，或者是当作专门的一种检测试剂去使用。但是蛋白质设计是一个特别特别困难的问题，所以我们今天在用 AI 帮助我们来做。回到我说的这个，就是我们才谈这个专业选择这个问题上来，其实我想告诉大家的就是，你永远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真的不要试图去预测。因为我在北航还做一些高考招生的工作，然后经常有家长来问的就是说，学什么专业好，哪个专业将来能怎么怎么着。我说你根本不知道十年之后是怎么样，二十年之后是怎么样，这个太难预测了。但是你打好基础，什么是基础？物理是基础，数学是基础，化学是基础。这些基础打好了之后，只要你在这个技术领域，在这个理工科里边，就我们说的学好数理化，走遍天下都不怕嘛。这个老话其实直到今天仍旧是成立的。那么有这些基础之后，其实我们真的是可以去从事任意一个方向的，都是可以的。就比如说化工专业吧。前两天那个咱们这个诺贝尔奖今天聊的是啥，其实咱们中国有一个自己的奖叫未来科学大奖。今年的未来科学大奖给到了两位老师，一个是遗传所的中科院遗传所的周建民老师，还有一位呢是西湖大学之前在清华大学的这个柴启杰老师。柴启杰老师跟我是同行，做结构生物学的。但是柴启杰老师原来是干嘛的呢？造纸。造纸是什么？化工领域。对。所以你看，就是你原来的专业是什么和你今后从事什么职业，这两件事情之间我觉得并没有什么必然的联系。但是你通过大学本科的教育，包括研究生的教育，如果你能够打好一个基础，然后受到一个很好的训练，然后培养一个严谨的这样一个思维方式以及解决问题的这种能力，我觉得今后你去做什么都是可以的。就像叶老师刚才说的，其实就是兴趣，你只要把基础打好了，兴趣未来会成为你的第一生产力的，就是你对哪个领域感兴趣，你就会自然的去向它倾斜。对，所以刚才是不是我们这里有未来的诺奖获得者？刚才我说了很多的获得诺贝尔奖都是用这条路，把一个学科的知识带到另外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从另外一个角度要考虑。我教您一个新的中文词叫捧杀。
就是不要把一个人碰得太高。没有说不定。但是我非常赞成你说了，因为为了考试，恐怕现在人要重视学习什么，但是学习什么不仅仅不够，是要重视如何学习。嗯，刚才未来了二十年、三十年、四十年，要掌握了什么知识？我经常跟学生说，我上大学的时候读本科，我没有打开过电脑。嗯，你的大学这么落后啊？我说牛津大学不算太落后嘛，哪是大没有大学教育没有电脑？我毕业以后开始用电脑要学习，四十年以后，现在的年轻人肯定是四十年、五十年以后才会退休。嗯，退休之前需要掌握什么知识？他们不知道，他们老师更不知道，所以就是要重视如何学习，什么时候掌握新的知识。什么技术可以掌握？但是如果你问我的学生，他会说我还没有完全用掌握电脑的技术，我可以用，但是有问题我叫他们修。是，谢谢两位老师的分享，也谢谢毕导的分享。那其实我们刚才也在一开场就提到了，两位老师平时也是做科普做了很多的。嗯，像叶老师是平时线下线上都会做一些科普活动的，然后像戴老师也是线上有时做实验，线下也会去一些学校给大家做实验。那毕导就更不用说了，毕导的这个粉丝数量就足以说明他的这个科普能力做的有多强了。那其实是有一点好奇，大家一开始都是怎么会想着说，哎，我要做这个领域的科普的？那我们先让戴老师分享一下。行，我是以前在英国当大学老师做一些科普，因为我们英国的做科普的历史悠久，不是最早的，但是比较早的。法拉第，未来的化学物理学家，经常做科普活动，所以我在英国做了一些。1996年来了中国以后。刚开始没有这个机会，机会来了是太巧了。2010年，我建立一个英国皇家化学会的北京分会。英国皇家化学会有，英国国内有60多个分会，英国之外有50多个，所以我在北京建第一个。但是英国皇家化学会是一个非营利机构，但是它有一个很大的出版社，估计很多人知道我们的。一流的期刊 Chemical Science, Chemcom, Nanoscale 等等，希望很多人在我们期刊发表了文章。但所以2011年是联合国教科文组要决定是国际化学年，为了纪念居里夫人获化学诺贝尔奖100周年。所以英国皇家化学会的主席叫 David Phillips, 他很有创新，他说我准备给每一个分会1000英镑，你不要申请，你不要告诉我你做什么，我相信你们，因为我们要做长期的科学的活动，要纪念国际化学年，不是短期的那年。所以我收到了这个1000英镑，我就考虑怎么有效利用它。2-3天以后，我在北京跟一个英国朋友叫 Helen Boyle 吃饭，他建立一个慈善会，帮助这个大公司级学校的孩子，从外地来北京，没有北京户口上不了国营学校，所以要去要么是在家里留守儿童跟爷爷奶奶在一起，或者在北京上大公司级学校。所以 Helen 女士开始组织一些志愿者去学校给孩子们教英语美术啊等等。我们吃饭的时候， Helen 女士突然跟我说，你能不能教我的孩子化学呢？我说啊，我有这个1000英镑，可以利用它。我们建立一个项目，我们叫 Fun with Science, 快乐科学。以后周末我租了一个面包车，把一些塑料设备，为了孩子的安全和没有腐蚀性的药品，和我们化工大学研究生志愿者，因为这个都在郊区，在五环和六环之内。我们6点从化工大学出发，到了学校。布置场地给孩子们讲科普课，让他们自己动手做实验。所以就是从那时候开始，这个1000英镑和跟 Helen 女士吃饭就开始了。以后其他的学校科技馆听说我们有这种的活动，请我们去。现在化工大学给我们大力支持，化工大学领导包括我们化工资源有效利用国家重点实验室的领导，尤其是端水院士，给我们
家里，就是我们现在在化工大学有一个科普中心，学生可以来化工大学做科普实验，参观实验室。我们还是去外地，我们今年在浙江，在衢州，我们国家农业实验室有一个分部在那边，一个研究院，这里面也有一个科普中心，所以做这1000英镑，现在我们有一个很大的科普团队，一个科普活动。那像叶老师，其实他是在很早之前就开始写科普文章了。我们其实第一次一起做线下活动已经是好几年前的事儿了。当时我就记得叶老师就跟我聊过这个一开始怎么做科普啊，能不能再跟大家聊一聊这个话题？其实我做科普的时间跟戴老师就稍微长一点点，我大概是2008年、2009年的时候开始做的科普。为什么呢？这个起因说实在有点说不好意思说出口，就是有点闲。当时呢，我正在美国做博后，然后大家知道在那边做博后呢，就是生活很简单，你基本上除了在实验室里边做实验做研究以外，那基本回到家里边也没有什么社交，也没有什么其他事情可以做。然后呢，我又特别喜欢爬格子，喜欢写东西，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开始最开始在网上写一点科普，然后就这样就进圈了。但后来为什么一直坚持做下来呢？就是等到我回国之后，我就发现生命科学领域真的是一个科普的重灾区。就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比如说化学，如果你不太了解，你可能是有些知识咱不知道也就算了。但生命科学这个科普做不好之后，结果是什么呢？有一句话老说嘛，说谁家还没有一个爱买药的爸爸妈妈呢？是的。所以就是说现在各种各样的这种广告，然后把一些就是所谓的保健品然后包装成药品，然后还有一些根本就是没无证的这种药品，然后到处在售卖，然后给我们很多的这种不光是老年人了，其实有些人可能都是中年人，甚至是受过良好教育的中年人，但是因为他所受教育的这个专业领域不是在生命科学领域，所以他不知道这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不知道这些产品这个宣传者背后到底在讲什么。所以我们就发现，哎，这件事还真的是有必要好好去做一下。所以呢，后来在回国之后，即便科研工作还比较忙，但是我们还是有在坚持在做这个科普这件工作，然后就希望吧，通过我们的这个工作能够改变一些人对于很多事情的看法。那实际上我们也发现真的挺难的，就前两天刚刚我不也在跟你聊吗，我们参加一个天文学的一个科普活动，听有一老师说了一句话，说科普是在度有缘人。当时这句话一下就击中我的内心了。为什么呢？很多时候我们讲了很多东西，可能大家并不能接受。不接受的原因呢，其实是因为他在心里边已经有了一个信念，那个信念其实本身是很难去改变他的。但是即便是这样，我们也是迎难而上，还是希望能够做好这件事儿。像之前应该是去年吧，咱们中国科协其实有一个这个科普方面的这个普查，然后普查结果就发现，在所有的这个领域当中，所有的不同的话题当中，中国人最关心的仍旧是医药健康这个领域，所以这个是一个跟大家每个人切身相关的一个问题。我们很希望能够在这个领域的科普中，让大家有一些更多的正确的概念，对于就医这件事儿，对于吃药这件事儿，对于我们的身体到底发生了什么等等等等这些事情，能够有一个正确的概念，然后能够远离那些骗子。所以这就是我们做科普的一个初心吧，可以说。是的，必达。嗯啊，你也还在。我感觉我一直都在。我就是想说，像你很多 B 站的小伙伴对你都很熟悉了，但是我相信一定有一些在看直播的小伙伴，不知道你当时是怎么想到要开始做这种科普类型的视频呢？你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吧。嗯，我最开始的时候呢，其实还是在都不是视频了，都是在那个公众号图文的时代，大概是在2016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也正是读博一博二的时候，一方面呢科研水平也一般，也没做出什么成果，所以就想找一些方式来排解自己内心的烦闷。刚好那个时候这个自媒体这个概念刚刚流行起来，所以我就写了一个公众号。最开始我写的东西你都就不能叫科普，它是一些很荒诞又有些混乱的内容。比如说大家最熟知的我们早期的作品，可能就是为什么秋衣穿在风衣的外面才能更加的保暖，以及微信红包究竟先抢还是后抢才能抢到一个大红包。你会定义这个东西是科普吗？这可能要打一个问号，因为我们并不在于说我想今天想告诉你一个团热学的知识，所以我给你讲了。
秋衣外穿的道理。我也不是说今天想告诉你统计学里面的各种假设检验，所以我做了一个微信红包先抢还是后抢才能抢到大红包的这么一个选题。我的初心都不是这样，初心就是逗乐子，就是觉得把这些科学里面给大家讲讲段子。直到很后期，当我开始做视频的时候，也有很多人说，哎，毕导，你这样的内容，它其实点燃了我内心对于科学的好奇心，让我感受到科学很好玩。所以很多人给我们留言说，以前如果我的物理化学老师是你的话，我可能就会选择物理化学这样的一些学科了。这件事情对我触动很大，这个也是我们后来做现在的这样一档科普视频栏目的时候的一个想法。就是如果让现在的我去总结的话，我会觉得我核心想向大家传递的并不是某一个科学知识，而是想让大家感受到科学当中的快乐和美，让大家去鉴赏这样一件事情。然后前段时间呢，我们公司也刚好来了一位这个中科院理论所的同学，他来我们这儿，他是个研究生，来我们这儿做实习生，哎，就来感受一下毕导这个日常的生活是什么样的。当时呢，我们做了几个选题啊，我们在这里研究的，比如说为什么你的衣服裤子沾湿了之后颜色就会变深，然后有人说当你把可乐摇一摇，它里面都是气泡的时候，你把它的外壁这么弹一弹就可以把它的气泡消掉。然后有很多人艾特我说，毕导，为什么一根粉笔这么啪横着掉在地上就会断成三节，而竖着掉在地上会断成两节等等。我们日常，我们公司的人已经养成了这样一种习惯，就是当我们发现这样一个很 amazing 的现象的时候，我们大家都会变得特别的兴奋，就是我们不知道背后的原理，但是探究清楚这背后原理的过程会让我们感觉特别特别的快乐。后来当这个实习生他要回去这个继续读博的时候啊，这个读研的时候，他跟我们说了一句话，他说我在这儿感受到了一种精神，就是你们发自内心的关注着一些与我们日常生活并不相关的事情，它没有任何的用处，它不管是对我的科研，还是对我的成绩，还是对我赚钱，都没有什么帮助。研究清楚粉笔掉地上摔几节能干什么呢？什么都干不了。但他说我很佩服你们日常在这些事情当中能找到快乐，并且能把这样的快乐传递给更多的观众，并且点燃每个人。所以他说我是在这儿感受到了这样一种哇，发自内心的对世界的关心和好奇。所以让我说吧，就是科学确实它是一种很抽象的东西，它是一种无用之用，所以科普确实是在度有缘人。因此这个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故事，就是当你在做科普的时候，很多时候需要你去发自内心的关心一些对你的生活丝毫没有帮助，但是你知道了之后嘴角会抿起一抹会心一笑，就啊，我知道了这个世界背后的一个规律的那种快乐。所以这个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然后也希望大家在看我叶老师戴老师日常的内容的时候，能给大家带来一点哎科学中的快乐，我觉得那可能就是我们所希望传达的。其实弹幕里也说的特别好，说大家其实看科普视频看老师的视频表达的是自己对世界的关心和好奇，他不一定说你拿到以后会真的实际上会有用，就是对你的工作或者是大概率没用，能有啥用呢？对啊，就是我们生活里的很多事儿都不是奔着有用去的，只是说它满足了我当下对于这一个现象或者这一个事件的一个好奇心，其实这个就已经足够了。我之前还跟叶老师探讨过一个问题啊，就是说作为一个也是一线的科研工作者，会不会有的时候无论是同行还是好，或者说自己也好，会不会觉得哎，我做科普好像耽误了我做这个科研的时间，会显得科普有一点不务正业呢？这个问题是这样的，其实从我自己这边来讲，至少我做科普的时候我是很有选择性的。这个选择的标准是什么呢？就是花时间太多的我不做。确实比较忙，科研工作比较忙，我确实没有那么多时间投入到科普的工作中去。那比如说写一篇文章，这篇文章的领域呢恰好是我自己比较熟悉的领域，那可能这个事儿我一下午就能做完了。短一点的时候，有时候快的时候可能一两个小时就做完了。那确实不用花我太多时间。再比如说像今天咱们来做这一场直播，对吧，我就过来了，然后一会儿录完我就走了。这个对我来说也不是很大的时间投入，那这些其实就是我做科普的一个常态，就是确实它需要我们就是投入一些精力，这个是肯定的。那么至少从我自己来讲，我没有办法投入特别多的时间，但是呢它的显示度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今天在这儿
做这个直播，我不知道，因为我现在没有在看，我不知道今天有多少人进这个直播间了，但我相信可能是几十万甚至上百万人。那么我们知道，如果我去做一篇科研的文章，有多少人能看到的，也有多少人知道我们做了这篇科研的文章的，所以它的这种显示度的这种差异是有很大的区别的。所以呢，大家总是会有一种错觉，好像觉得，哎，我怎么觉得老是看见你啊，我怎么觉得老是看见你的文章，你做了多少科普啊。其实没有，那些事情加在一起的时间都远远不够我们做完一个科研项目所需要花的时间。所以这个可能是给我们的一些同行可能会有一些大家有一些错误认知的这样一个原因。但另外一方面，就像我前面说的，我自己觉得生命科学的科普真的是挺重要的，而且它已经不再是说有趣那么简单了。有的时候呢，是真的跟你自己的健康问题是相关的。然后包括就是戴老师也说到了，他去给让很多孩子对化学产生兴趣。我曾经有一次线下的一个活动，在北京的一所中学，我们去讲完之后，过了几天之后，他们班主任给我发微信说我们班成绩最好的一个孩子原来是准备学金融的，听完你的报告之后准备去学生物学了。我也不知道算不算把别人忽悠到坑里了，但是我觉得至少我把一个聪明的头脑带入到了我们生命科学研究的这个领域中来。我觉得至少在我自己看来，这是一件让我觉得很自豪的一件事情。所以不管别人怎么看吧，我相信每一个在做科普的人，他们一定内心是有某种动力在推着他们来做这件事情的。不管别人怎么说，至少我们自己觉得我们做的这件事情是值得做的，我相信就会有更多的人去做这件事情。那戴老师，我们刚才也说了，其实您做了很多的科普，然后您的一些实验也都非常的有趣。那您觉得如果像您的学生也好，或者说像我们有一些初中生高中生也好，他们也想说我从那会儿我就想做做科普了，那您觉得他要培养自己一个什么样的素质能让他以后去做这些事情，让学生中学生当学生做科普？当然是因为他们要给同学讲，肯定是他们的要更清楚的。可以举一个例子，我们有一个给有很多学生长期参加我们的活动，有一个学生他叫宋大友，第一次参加我们的活动，他是小学五年级。以后他经常来我实验室做实验，他也开始做科普啊的，他也拍视频的，在哔哩哔哩啊，他也在他的中学，在别的中学，他自己要去讲课，所以有这种的，越早开始越好，因为肯定是有的时候跟毕导一样，我们白头发人不一定知道这个年轻人的语言，毕导知道这个，但是中学生是更知道怎么跟中学生沟通，所以也许是给他们一些启发，给他们一些辅导，让他们自己在第一线，在线上线下讲课，也许是更好的。那老师，您自己做科普的过程里面，您有没有遇到过什么难题，就是让自己觉得这个题挺难做的？当然是因为第一，你要考虑怎么要把科普内容要简化，让目标观众要理解，不能要说错，有不能要说错了，但是要简化，所以就是很难。所以这几年我发现有另外一个难度，是以前你去学校，你给一年级的学生讲课，给六年级的学生讲课，你知道他们在科学课学到了什么，他们知道什么，你自己要怎么讲。现在是因为他们老看B 站视频，有的学生，有的一年级的学生知道了很深。我前不久我是经常用感温酸钾做实验，模仿一个饮料，可以让它变成水，变成牛奶，变成雪碧啊的等等。但是如果是一年级的学生，我说这是化学反应，让他们知道是这个杯子里面虽然他我用手指要隐瞒他看不到，但是不是魔术就是化学，但是不说是什么化学。但是前不久有在一年级的学生，有一个学生跟我说，戴老师，这不是高温酸钾在酸性的条件，这不是一个很强的氧化剂吗？对的，有所以现在你不知道这个学生在网上看到的视频知道什么知识，所以这越来越
难讲，因为原来我跟老师说不能把一年级和六年级的学生混合在一起，因为他们知识点、他们的经验不一样。但是现在一年级的学生或者六年级的学生，要能得到不同的知识。另外一个问题，恐怕因为我的刚才你说了，每一次科普课我是穿白大褂、戴护目镜做实验，嗯，因为现在是要买药品是很难。是大学买药品很难，因为有的可以制毒啊，或者易燃易爆。大学买了让在北京的小学，我可以把药品带过去给他们做实验，但是在外地让他们自己买，所以都现在都很难。所以现在是要有的实验现在是很难做，因为买不到药品。如果你问外国人，上次上化学课30年、40年之前，你记得老师做的化学实验吗？他最普遍、最常见说，我记得老师拿煤条要点火，以后他就发光。嗯，外国的人都记得，但是现在在中国很难买到煤条，所以大部分的中国学生没看过这个实验。嗯，所以有这种的有胶牌的实验容易记得啊，这是化学。现在是很难做这个实验，所以就买药品，当然是要限制老百姓买药品，这是对的。原来是太送了，你在淘宝，刚才我说这个送到邮的一个学生在网络，他买了很多危险的药品，但是现在不能让老百姓在网上买了药品，但是要大学需要为了搞研究肯定需要，因为我也是经常说，如果你要我们今天讨论诺奖，你可以想一想，如果一个中国老师和美国老师同一天有同一个 idea， 能发表很多 science nature 的文章，20年以后会获得诺贝尔奖，谁会获诺奖的？恐怕就是这个美国人，因为他的学生当天可以订药品，第二天做实验。中国的老师半年以后还是要办手续，还没拿到药品，美国教授的 science 文章已经出来了。所以就为了获得诺贝尔奖，需要大学要买需要的药品，为了做科普，希望我们也能买我们需要的药品。就是希望科普未来可以能做的在流程上面更加简单一点。对，因为过度限制买药品，要影响研究也影响科普。哎，我们还想问问最后一个问题，丢给毕导吧。毕导，我们刚才提到就是一年级的学生现在就已经对很多化学现象也好或者说物理现象也好有所概念了，那你的观众里面你所接触到的最小的观众是多大？至少一二年级的是肯定有的，小学一二年级。有时候就是我经常在我的观众里面我就发现啊，就是尽管你别看他是小学一二年级，那懂得是真的多，我都想不明白怎么就这么厉害。这也是很多时候很激励我自己去做内容创作的一个点。比如说可能很多人看过我前段时间更新的一个数学主题的视频，一个关于 SUBNN17 的这样一个视频。说实话我自己对于数学并不擅长，所以做这样一期视频对我来说是比较吃力的，也是因为我在大概一年前看了真理元素发的一个关于这个数学不完备的这样一个视频，哇，很启发我，我就觉得这个视频太厉害了。但是我就针对他这个视频里面的一些我觉得还没有讲的足够细致的地方，我就做了一个补充，自己也做了一个视频。我发的时候其实都自己心里都绝望了，就做到后来这期视频又很长，30多分钟，里面的内容又有一些晦涩，我就觉得这个可能发了也没人看了吧，我说算了，眼睛一闭就把它发了。但是让我感到很惊喜的就是在 B 站的评论区，哇，有很多的来自这个数学这个领域的大神也好，还有很多的可能没有看懂但是在下面认真讨论的这些评论也好，这些事情让我觉得非常的感动，就是我也好佩服，哇哦，真是不愧是我拥有这么厉害的观众。所以经常是跟这个观众的交流让我很开心，然后我后台也经常会收到一些私信，是一些小朋友发来的一些照片，他说毕导啊，这个毕导叔叔，今天我们的课上面老师给我们放了你的这个科普视频。然后当我看到他们那些照片的时候，就里面的小朋友都很小，然后在这个教室的上面还有那种给自己一个梦想让自己燃烧这样的
劝学标语，这样觉得这应该是一个小学课堂，所以也很佩服，然后也很激励我，就是自己也要继续努力，继续学更多的知识，然后给小朋友们表达更多有意思的现象，点燃他们对于科学的热爱。对，嗯，随着老师给我们科普不同领域的各种新兴的知识也好，或者是各种老师研究领域里面有意思的故事也好，觉得时间过得是非常快的，而且在这种不停的学习当中，我们似乎觉得自己是多懂了那么一点的好奇心，至少说好奇心肯定是得到了很大的满足。其实像诺奖，我觉得或许对于大多数的人来讲，我们不能说真正的去理解它背后的这个原理到底是什么，这个量子的这个态到底是有多少种态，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的，可能对我们来讲很难，但是我们自己的生活其实确实是因为这些科研工作者，像老师一样的科研工作者，在不停的去发生一些改变的，而且我们自己其实也是感觉到科研工作者也在不停的去拓展着我们人类认知的边界。那我们也是非常感谢老师愿意跟我们去分享，愿意做这个传道授业解惑这一项工作。那谢谢老师，真的是谢谢老师跟大家分享，也谢谢像毕导这样的科普工作者，一直在把自己对世界的好奇心也分享给我们，也让我们对这个世界有着更深的理解。谢谢毕导，也谢谢叶胜老师，也谢谢戴维老师。好，谢谢大家，都讲得非常的好，拜拜，再见，拜拜。